大米是老广果腹的重要主食。老广的一日三餐中，除了一碗颇有讲究的白米饭，还少不了各具特色的米制品。其中，肠粉可能是老广心目中最有分量的地气美食。肠粉的起源没有权威说法，唯一可以肯定的就是随着人类饮食习惯的相互影响，肠粉这种地道而又简单的美食早已遍布各地的大街小巷。在很多潮汕人的心中，潮汕肠粉是家乡味浓浓的街边小吃，是陪伴自己长大的那道记忆。那潮汕肠粉跟其他地方的肠粉有何区别呢？传统的广州肠粉以布拉肠粉为主，面皮光滑透亮，里面的食材若隐若现。广州肠粉的美，皆因其通常只配一种主材料，最多不超过2种，馅料不多，肠粉才容易晶莹透亮。潮汕肠粉的面皮没有广州肠粉讲究，潮汕肠粉通常会在粉皮上配以丰富的馅料，鸡蛋、瘦肉、生蚝、虾仁、豆芽等，混在碗里搅拌后，直接倒在半熟的粉皮上蒸，馅料十足。潮汕肠粉也分很多种，汕头肠粉的皮儿薄，澄海肠粉加入菜脯粒，普宁肠粉配汤，潮州肠粉混搭花生酱。每个潮汕人心中都有自己认为最好吃的肠粉。隔行如隔山，选择哪一种米，米和水的比例，蒸煮时间的长短，上桌后的配料，看似简单的一条肠粉，每个环节都是学问。想通过求学掌握肠粉技巧的黄俊生，却被多次拒绝。能吃苦耐劳，善于迎难而上，是潮汕人与生俱来的特质。既然求人解决不了问题，只能求己。暂停营业的第2天，黄俊生独自一人跑了200公里，来到梅州大埔。这次他要解决的是色香味中的香和味儿。炸出的纯正的花生油。好。阿姨，阿叔啊，哦，在炸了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加个花生油，花生油好香。哇，大哥说你们这里有200多年啦？这200多年了，这个啊？我这个200多年了啊，到现在一直有在做是吧？有。找到了理想的花生油，黄俊生迫不及待地赶回店里，他要第一时间做特制的肠粉酱油。我的配料主要有花椒、八角、香叶、桂皮，再加上生抽、老抽，煮上个20分钟就可以了。一里一外，合作无间，2个曾经的失败者再次鼓起勇气，在不断的试错中细品成功的喜悦。高盘，是。那你煮之前你要按住按自己标准来做长沙刀上香的豆腐。好。做按自己咪这样做对，不得。对于街坊来说，一碟肠粉能让人吃出潮汕的本味，而对于黄俊生和郑庆斌来说，这碟肠粉却能吃出人生成功的味道。成功就在这方寸之间。在自古种蔗产糖的潮汕地区，零食喜欢以糖为主料。汕头街头，一种叫糖葱薄饼的零食，更是每个本地人从小到大不能忘却的香甜。糖葱薄饼最早起源于汕头潮南区，
古时候，小孩第一天上私塾，得带上糖葱去祭拜孔子，寓意着聪明。明代万历年间，糖葱薄饼渐渐在整个潮汕流传开来，至今已有400多年历史。先落水，然後呢就落白湯，煮10分鐘後就開始落白嘅湯。62岁的陈俊辉家世代做糖葱，从曾祖父那一辈算起，现在传到他儿子这儿已经是第5代了，算得上是潮汕地区现存最古老的糖葱店之一。熬糖45年的他，练就了一手绝活。硬水就個湯要放手嚟食，感覺那這個湯嘅會好鹹。最關差唔多8個我到，但這個水起碼都是就2個多你這樣。哦。煮好的糖漿倒入广口锅中，迅速旋转散热，同时利用离心力推拢，挤压出糖浆里的气泡。转锅，翻糖，直至成为糖块，就到了制作的关键环节——拉糖。不断重复拉打，空气被包含在糖里，蜡黄色的糖块最终变成了乳白色。取下摔好的糖，放在炭火上焙软。下一步是最重要的合孔，次数也有讲究，必须是8次，多一次少一次都不行。最緊都是要落至一杯啦，這個手嘅技術要控制住個湯氣溫，大水加只去高煲。炒作就好做嘅，湯就好食。合孔完成，切成块儿，白糖葱才真正完成。整个糖葱的加工经历13道工序，既是一种把握温度的艺术，也是一个跟温度赛跑的过程。做好的糖葱外表光泽如绸缎。拉糖合孔时，空气进入，让每一块形成16个大孔，每个大孔周围围着16个小孔，看起来像很多个白色的葱孔聚集在一起。也正是这些小孔，让糖葱异常的酥脆。糖葱洁白无渣，入口松软如卧雪，但吃的时候会有糖碎，所以饼皮登场了。薄饼不用擀，制作时一手拿着软面团，往热锅底轻轻一抹，薄面层瞬间凝固成饼。等边上微微翘起，另一只手马上掀起薄饼，一抹一收，一掀一放，饼皮出炉不过20秒。在糖果制品应接不暇的今天，糖葱更像是一种乡土糖果。这些年，这种传统手工美食的老味道渐渐被人遗忘，做这种买卖的人也少了。但陈俊辉仍旧希望这份甜蜜的事业能一代代传下去。广东不产小麦，但并不影响老广嗜好面食。各式茶点把面演绎出迥然不同的南粤风情。早上6点，增城东区市场内的包子店就要开始准备蒸包子了。在衍生成饮茶文化前，茶点不过是人们早起劳作的果腹之物，以粗粮为主。叉烧包、鸡球包出身并不金贵，老广们把它们称为大包，既可当主食扛饿，又有点心消闲的滋味，
至今是早餐中的主角儿。要2个是吗？好，要燕麦的还是要白的？给我们不要白馒头啊，白馒。小店里忙碌的背后，是24小时不间断制作的工厂，源源不断地为这些早餐店提供各式新鲜包点。经营这间包子厂的林伟贤，同样对廣式大包熱忱不改。每日都要做到咧，就係20萬，有時咧就突破到30萬隻。而我哋做出嚟嘅咧係即做，今晚做完之後，第日早上咧就即刻咧就係燒去整個珠江三角洲。對廣式大包的喜愛，還得從10年前說起。原本做餐飲生意的廣州本地人林偉賢，總想念小時候吃過的叉燒包，於是便開啟了包子店，專賣叉燒包。沒想到手工製作的包子很受街坊喜歡，10平米的小店常常排起長龍，每天最多能賣出6000個。而最吸引顧客的是叉燒餡兒裡藏着的老廣味兒。去皮的新鮮豬頸肉肥瘦相間，煮了不柴不膩，嫩中帶脆，是製作叉燒包最好的餡料。清洗後切成大塊，放入滾水中煮開，撈起瀝乾，炸上一遍，前期準備工作才算完成。為了讓口感更接近老廣們記憶中叉燒包的味道，叉燒的烹製也是大鍋炒製。豬頸肉入鍋後，加入酒、生抽、糖和秘製的醬料炒熟，不加一滴水，這樣才能使醬汁濃郁，完全將豬肉包裹。一鍋25斤豬肉，反覆翻炒，考驗師傅們的臂力。一塊叉燒的美味與否，從豬肉的選擇、醬料的秘製到火候的把控，每個細節都十分的重要。咁嗰啲市民一試啦，哇！隻包個皮咁鬆軟嘅，再食到啲餡咧，哇！呢種咧就傳統嘅口味喎。做好的叉燒色澤暗紅，肥瘦適中，用機器打成均勻的肉碎，便可以用來製作包點了。10年間，機械化慢慢替代了傳統手工，而這裡的叉燒包依然堅持手工製作。從揉麵、分塊、製成麵皮，每一步都離不開師傅們的雙手。人工係經過咧就反反覆覆用啲係陰力去完成佢個工藝流程。你搣開隻包，手工做出嚟，佢係好細膩。2兩麵皮，6錢叉燒餡料，一個個叉燒包在師傅們的手中成型了。80個師傅，每天要完成10萬個包子的製作。做好的包子經過發酵，就可以入蒸籠了。為了保證叉燒包開花，溫度和時間的把控十分重要。經過高溫蒸製，包子裡的麵筋、氣孔、紋路達到最佳的效果，可以膨脹到12公分，比起茶樓裡的叉燒包至少要大2到3倍。出鍋的包子外皮雪白，包面含笑而不露餡兒。輕輕掰開，微微上切的叉燒餡兒軟嫩飽滿，油潤而不膩。每個月，包子廠都要消耗大量的麵粉。潮濕多雨的廣東並不適合小麥生長，原料大多來自北方或者是進口。七哥，睇下啲小麥啦，嗰個係美遠白麥，質量非常之好嘅。
都係達到我哋個要求啦。小麥咧就係有季節性嘅，夏天如果國內嘅小麥咧就係比較係適合。如果呢個季節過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採用進口小麥。做餐飲出身的林伟贤知道，原料对品质的决定作用，总会定期到面粉厂采购。呢啲全部都係同我哋生產到。经过脱壳、打磨，这些小麦将成为制作包点的材料。和北方的大包不同，广东的包子使用的是精面粉。面粉选用，林伟贤有自己的標準。因為一粒麵粉咧，就佢分好多個組織。咁而家我哋採呢隻麵粉咧，就係要攞一個粉心，佢嘅麵粉味同埋佢嘅筋度係最適合做我哋第一包嘅。买回来的这些面粉将会经过师傅们的巧手，成为一个个我们熟悉的包点。这些年，除了最有名气的叉烧包，不断研发改进的流沙包、燕麦包、核桃包、紫薯包、红糖包等50多个品種，也豐富了江南第一包的面點食譜。好啦，呢啲係今日新嘅品種，新研發嘅柳葉包。柳葉包係自己做出嚟嘅，一定要試啊！而林伟贤也没有停止对产品的研發，老產品的抽樣和新產品的試吃成了每天的必修課。係啊，佢有可能開心人做開心包係嘛？在林伟贤看来，做包子没有秘诀，遵循传统，一张一弛，一板一眼，一心一意，成就街坊追寻的一道美味。之前叫做發粿，乜叫雙價發粿？之前叫老湯煎。一到10·8節，潮汕人家家户户都離不開粿。清明節愛食抱子粿，農月節你愛食堅粿，七月半天王節愛食紅桃粿。潮汕果品制作技艺有500年以上的历史，也是广东地区的著名小吃。老郑家做果已经传了4代。27年前，郑锦辉自打开了果品店，生意就越发红火。潮汕人为什么如此热爱果？这果的原料又是什么呢？潮州凤凰山海拔1391米，是粤东第一高峰。山顶常年云雾缭绕，气象变幻多端。今天雾很大，看一下。哎，这里很多鼠的草。郑锦辉每年的农历10月到来年1月，都要上山来找一种野草。这个比较嫩的鼠壳草啊，它的硒就比较多，很多硒都连在一起。鼠曲草也叫鼠壳草，有清热解毒、凉血止痢、燥湿杀虫的功效。不过，郑锦辉采集鼠曲草却并不是为了治病。哦，这个鼠壳草就是要采这个比较嫩一点的，不要开花是最好的。做起鼠壳果来了，它就很好吃的，就是有这个口感很好。今天就采这么多了，够做200-300个。大家来帮忙。原来，鼠曲草是做鼠曲果的主料。鼠曲果黝黑的外表，并没有添加任何色素，而是这种植物的原色。第一次煮的时候就这个苦涩味啊，这个水就不要。那第二次煮的时候，这个水就要流下来。郑锦辉倒下的是用米磨成的粉，这就是做各种果的主要材料。有一股很清香的味道，就是青草味道。
就是不粘手，可说是强。别看现在郑锦辉动作熟练，说起各种果来都头头是道。其实刚开始做果品生意时，他的果品种少，馅料单一，为此他还专门跑到广州茶楼偷师学艺。我一个人就一下子买了12辆这个小车啊，这个点心啊，所以被旁边几个老太太啊都笑死了，说一个人吃这么多。他说好像是很多天没吃东西一样的。其实我就是要看这味道，还要看他们是怎么做的。蒸好的薯壳果色泽乌黑发亮，馅料丝丝的甜和果皮淡淡的野草清香的结合，使得入口软糯香黏，欲罢不能。潮汕果品种类繁多，如果说薯壳果是其中历史最悠久的，那红桃果则是潮汕人一年四季最离不开的果品。只能每年嚟做好事拜老爷敬生啊，敬生每日做多時都用隻紅桃粿。红桃果就代表潮汕味道。潮汕多侨乡，在海外的300多万潮籍华侨把红桃果也带到了海外。新加坡上一个月就是美食节嘛，他就是在我们这里订了几万个红桃果，本来就这窝就是要卖10天，但是一下子就3天就卖完了。红色是吉祥如意、好意头的象征，所以加了玫瑰红的食用色素做出来的果是粉红色的，颇为喜气。现在这个红桃果呢，也可以做成小吃，所以就加这个虾米啊，还有这个猪肉花生米啊、芹菜啊，还有更高级的就是要这个干贝之类的东西，就是海鲜。红桃果最好吃的做法是用油煎，可以加点鸡蛋，把果皮煎脆，咬下去却是香软的糯米饭，迂回鱼酥嫩煎，齿颊留香。潮汕果的吃法在外地人看来是既油腻又热气，可不煎不炸没好果，果吃的就是它的香酥。这种大米做成的小吃，看上去简单，其实精细考究，不花功夫是做不好的。果贯穿在潮人的整个生活途径中，暖胃、暖心。